好的，在摸彩告一个段落的同时呢，我们要继续来欢迎振声合唱团的演出。今天他们将带来两首歌曲《口是心非》以及《P.A. 耶稣》。振声合唱团至今已经迈入第61届，是政大历史悠久的社团之一。现今由指挥高端和老师以及学生指挥带领。每年振声也会固定举办公演，尤其在明年1月底，他们将和阳明、东吴、世新以及师大的合唱团举办联合音乐会《画童年的梦》，诚挚邀请大家一起跟着五校合唱团共度一段和音乐相伴的美好周末。也欢迎爱唱歌的朋友们一起加入振声合唱团，成为每一个重要的力量。现在就让我们用掌声来欢迎振声合唱团。
让我们谢谢正声合唱团带来的演出。